像这样的 AI 漫剧，从脚本到分镜图，再到成片，一个人20分钟就能轻松拿捏。今天用1分钟教会你把简单的剧本框架粘贴进去，不会写剧本也没关系，用大白话描述你的想法，然后点击生成，一套详细的剧本直接甩给你。画面描述、分镜景别、角色动作表情、光影音效都设计好。要是对生成的剧本不满意，直接告诉他你的需求，他会按照你的想法去修改，然后点击生成分镜，选择你喜欢的风格、画面比例与生图模型。你会惊讶的发现，他把15宫格的分镜图同时给你画出来，而且支持切换视角，选择不同方位的打光效果。更厉害的是，他还能推演前5秒、后3秒剧情，让画面转场更丝滑。更实用的是，单张图还能生成连贯25宫格分镜，把动作拆解的流畅又细腻。确认分镜图后，直接生成全套视频。更惊喜的是，你可以在无线画布里修改视频清晰度、调整时长、运镜效果等，不满意重新生成，点哪改哪。同时支持多款主流视频生成模型，最后用剪辑工具简单处理，就得到完整漫剧。不仅如此，它内置大量优质灵感作品，每个作品的制作流程都清晰展示。喜欢可以直接套用，新手也能快速上手。